九月八日晚，章子怡、吴尊、张子琳、盛一伦等出席某品牌活动，并透露各自近况。章子怡表示自己正在美国拍摄电影《哥斯拉二》，此次回国也是想为第二天的汪峰演唱会助阵。章子怡在电影《哥斯拉二》中扮演重要角色，她表示其中有很多专业晦涩的台词，让她觉得压力很大。谈到女儿，章子怡称自己现在逛街基本都是给两个女儿买衣服，大女儿年纪稍大，已经表现爱美的性格，我每次都会给他们带回很多礼物。同样是家有萌娃，奶爸吴尊也分享了自己跟女儿的趣事。他表示近期正在录制《爸爸去哪儿5》，坦言一个人带两个孩子挑战还蛮大的。吴尊还称自己给女儿报了很多，譬如芭蕾舞、钢琴、武术、嘻哈舞等兴趣班，但女儿都很喜欢。另外自己的子女都很爱美，平时的穿衣也有自己的想法，女儿还会偷偷给自己擦口红。张子琳当晚压轴登场，群访时也聊到女儿，她先直言自己从七岁开始练田径，的确非常辛苦，之所以能坚持下来只因为是自己的选择，因此她也不愿过早为女儿干涉太多，希望她年纪大些可以自己做出选择。